Hello，各位亲爱的观众老爷们，大家好！感受上桑塔纳叔为您带来的《黑暗之魂三》全收集全剧情流程解说。那么上一期节目呢，是给大家做了一半呢，我当时实在是有点难受的不行了，难受的不行了，因为当时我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就是三 D 眩晕犯了，然后强忍着录完那一段以后，当时我录完了以后，就是一边录一边身上在不停的出汗，然后整个人都是处在那种特别的，就是头晕目眩那种状态。可能是因为这段时间确实一直没休息太好啊，这边出门就又走错了。我先回一下这个传火集磁场，回来的一个主要目的呢，是为了把我身上这个魂消费一下，因为之前这个魂也是囤了比较多。还是那个套路，因为我现在的这个整体来说，我的血量呢和这个体力，我个人感觉应该是够用了，所以我决定，对吧？决定是升级一下力量，然后这里把这个不死人遗骨烧一下。提高一下我们的这个治疗量，然后呢，我们出发啊。然后刚才有一个地方呢，就之前还有一个地方我没有去，就是遗漏了一个点，遗漏了一个地方呢，这回跑过去啊，这回跑过去，我带大家去一下。就是之前大家应该有印象，在杀那个冷冽谷的那个，那应该算什么呀？剑，就是拿一个剑士，然后特别不好打的那个，打死以后掉到他的那把冰剑的那个家伙。在那个家伙的那个房间里面呢，其实还有三个宝箱。那个三个宝箱呢，我上次没有给大家拿，因为上次这个就是想着赶紧把那块打完了，赶紧把那块打完了，把那个场景过去，然后呢赶紧休息，因为实在当时有点扛不住了。而这个游戏的特点我又没办法说当时马上停，所以这块呢咱们还是稳定一点打。这个地方呢还是老战术，先把这个怪引过来，在远处把他们击杀，尽可能的不要再。看一下。这个下面这儿还会有一个怪，怪呢？那个怪由于它那个攻击范围很大，我们在上面都不够，估计我们这可能把那怪打下去，我们就不行了。那这个怪呢？这拿火怪引过来，你这打这个的时候注意一下，就是。如果你不小心被你这个怪打到以后，你要注意一下打你的伤害里面包含不包含那个诅咒的一个效果，因为这个怪有的时候打你的时候会有诅咒的效果，就是它的部分攻击方式是有诅咒的，千万不要被这个诅咒给沾满。到这里我们把这几个怪清完，然后我们直接进入到这个房间里面来。之前我们就是从这个下边这里。然后打的那个剑士，打死以后他就掉了他的剑。在这个房间里面呢，还有三个宝箱，这里还有几个宝箱，我们上次没有给大家开。这个宝箱可以直接开的啊。这一个光辉星星石，因为我之前这个流程我是过去的时间比较久了，所以宝箱怪的一个位置，就是这个神木图恩盾，这个是打这关 BOSS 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盾牌。我们现在手里拿的这个盾牌呢，它是一个火抗非常高的一个盾牌，但是这一关的 BOSS 它的主要伤害是雷电的一个伤害，而我们现在拿到的这个神木图恩盾呢，它是一个雷抗非常高的盾牌，所以它是比较适合打这关的一个 BOSS 的。然后呢，这一段呢，我个人建议大家啊，个人建议大家还是把这个怪呢稍微清理一下，就是最正面的这个怪呢，我们清理一下它。只不过呢，就还是老问题，还是老问题，就是如果你离得太近的话，有可能会被后边那个加血给加到。尽可能的先绕背背刺一下，然后这样的话呢，等它起来的时候，我们正好回一些体力。坏了，这个家伙好像在加血。好，这样把他给干掉啊！这个怪就是这个巨剑怪，有的时候它就是会像刚才那，哎，这个。还好没加上什么血啊，没加上什么血。而且这个怪呢，因为它的攻击是带有雷属性的，所以你完全拿盾扛着，有的时候扛不住，就比较讨厌。
OK，把这个怪干掉以后呢，我们这个下面的区域呢，我记忆中之前我们来这里的时候都已经搜刮完了，所以我们就不用再管这个下面的区域了。我们直接往楼上左边走，上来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进入到这个就是能够看到 BOSS 这个区域了。然后上一次我们是把右边的这个道具呢全部都给大家搜刮干净，然后呢把那个捷径开了。我们这次往左走。往左走，大家会看到的，这里是一个升降梯，是一个捷径的升降梯。那么这个捷径呢，我们可以在这里呢把它拉回来。当然了，其实这个捷径也意义不是特别的大，因为我们实际上距离得很近。然后这里有一个门，但是这一侧打不开，我们需要继续的往左侧去拐，拐到这一侧来，然后上这个楼梯。上这个楼梯，注意这个楼梯上去以后呢，是有一些怪在等着阴你的啊，是在右侧。在右侧那边有两个弓箭手，在那两个弓箭手身后还有一个斧子兵，那个还是他们的老组合啊，这个弓箭手加上大斧子兵的这个组合，建议大家在远处呢用弓箭把这两个骷髅兵呢给他们射死。哎，我就想射个脑袋，这么难吗？这个怪的这个，哎。这个怪，我被这个怪智商碾压了。我发现，我真的是被这个怪智商碾压了。那大家可以看到，在远处那里呢是有一个斧子兵的。那我们最好是在这个远处先把这个弓箭手把它拿下啊。至于这个斧子兵呢，大家愿意射死就射死，不愿意射死呢，就是懒得跟刚正面，可以把它射死，因为你现在手里拿的这个弓一般杀伤力还比较高。如果觉得伤害太低的话呢，刚正面。刚才体力没算好，不过问题不大啊，问题不大，因为我们这个区域主要是来捡东西。这个区域的道具呢是在下方，我们最好是先绕一圈上边。我记忆中这里是不是有一个隐藏的墙壁啊？印象不深了。印象不深，先把这个弓卸下来。看来是记错了。总觉得好像是有一个隐藏墙壁。这里下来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因为这种楼梯，你在下边这个地形不熟悉的时候，建议大家不要太快的下来。慢慢的观察一下地形，要不然经常会被阴啊。这里可以捡到一个骑士戒指，捡到这个骑士戒指以后呢，远处还有一个怪，还是老战术，拿弓箭引过来杀。只是引人用的话呢，我们就用普通的小弓箭给它引过来就可以了。这个怪我之前的开荒号是一直纯粹拿箭射死的，因为它跑的这个路线很长，而且呢是一条直线。但是这个话，其实大家就是这样打就可以了。好，直接把它砍死，得到一个楔形之大碎片。然后我们继续往前走，在一会儿我们往前走，在下一个场景当中呢，我们还又可以找到这个另一只龙角上的一个脓包啊。那么在这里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宝箱开启，拿到两个龙鳞楔形石，然后这里可以向它祈祷，得到一个姿势，然后可以献上太阳徽章，如果你身上有的话。就是一个誓约，其实这个就是一个誓约，然后在这里你可以拿到一个动作，打完这个区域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在这里开门了。这个门也就是刚才我们看到的一个门啊，刚才我们看过来以后看到打不开的那一座门。然后呢，在这个门就在旁边这里有一个缺口，在这里一个缺口在下面你可以看到龙角上的另外一个脓包。那么在这个地方呢，推荐大家还是老战术，用弓把它射死。原因一样啊，用弓把它射死，或者是用这个火焰瓶子给它扔死。但是这里个人推荐大家用弓，因为这个地方如果你用火焰瓶子扔死，就因为它扔瓶子这个动作会掉了，会掉了。推荐大家用弓箭把它射死。
如果你觉得自己的身法有不济的话，你跟他刚正面，也不需要去刻意去纠结于一定要射到他的头上，能射到身上就可以了。然后射死这个家伙以后呢，这条龙也。 干掉它以后会得到两个楔形石块以及一个渔火，那么这里我们直接跳下来，会摔掉比较多的血。然后如果你是其他职业会好很多，这里捡到一个楔形石大碎片，然后呢还可以捡到一个兽者这个灵魂，这个也就是刚才我们在上面可以看到但是一直没有捡的那个道具。这样的话，至此呢所有的这个隐藏道具我们就全部都捡完了。然后呢大家可以从这里慢慢跳下来。 然后我们接下来就可以去打 BOSS 了。建议大家在打 BOSS 之前呢，还是先回一下萤火啊，先回一下篝火，这样呢把自己的状态补满，然后把盾牌换一下，换上我们刚刚拿到的那个神木图恩盾。大家可以注意到它的雷抗是83，这个雷抗还有什么火抗、魔抗等等，包括物理抗性等等，这个就是所谓的百分比。其实如果它是100的话呢，就是100抵抗，比如物理它解的是100呢，就是100抵抗。 如果它是其80多呢，就是80%多的抗性。所以这里我们拿上这个神木图恩盾，然后直接朝着 BOSS 进发。右上角这儿还有一个道具，这个道具呢我就不给大家去捡了，因为那天我走过一段这段路，但是我懒得去了。大家看路线也很明确，就是从这个门右侧的那个门进去以后呢，然后沿着路走就可以了。很好拿，那这个我就不给大家去拿了，因为我实在是懒得再跑一遍这个路。 今天我们的这个任务还很重啊，任务还很重，直接一路跑酷到这个 BOSS， 之以后大家每次跑的时候就是这样跑就可以。如果你打这个 BOSS 死的话，就这样跑就可以。第一个骑士是可以不用理的，就是他在冲过来的时候，你直接朝着他贴着他手边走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进入到这个 BOSS 区域，跟大家说一下这个 BOSS 呢，我第一次打，我估摸着啊是不太可能。 因为他这个 boss， 第一个就是说他没有被刺，然后第二个呢是他的攻击的这个前冲的这个距离特别特别的广，而且呢这个 boss 在你对于你的这个攻击动作判定的时候特别准。那么这个攻击呢是一定要躲一下的，因为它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震动范围。 而且他还有一个盾攻盾猛啊，有就是拿盾往前冲这么一下，而且他这个盾猛的动作，尤其他的盾太大了，所以你看不清。有的时候很难判断，他所有的攻击都是雷属性的，附带雷属性攻击，所以一定要用这个神木图恩盾去打。这里这个他的盾击的伤害是一般的，但是他的这个攻击你的时候，这个一定要捆一下，如果拉的足够远就可以了。 另外就是打这个 BOSS 的时候，尽量不要在这个桥横向两侧跟他打，一定要竖着这个桥打，因为它有一个横扫的范围非常大，你举着盾的时候也一样，很有可能会一个横扫直接给你打下去，这个概率是非常高的。这里滚一下，把这个伤害滚掉。砍他的时候最好是一刀一刀砍，千万不要弹刀。 像这样的话呢，挨一下的话，尽量保证你的这个血量在1/4以上，因为它有一招是可以直接把你的血量打掉1次性打掉大概4/3左右，就是按照我现在这个血条长度来算。然后攻击他的时候，尽可能找到他的这个身体的侧后方，侧后方的攻击判定是没有这个盾牌格挡的一个判定的，那就是这样。喝瓶子的时候注意，一定不要去利用他的攻击间隔，因为他的攻击次数是不确定的。就是有的时候2次，有的时候是3次。另外，这个就是皮衣阶段，就是这样慢慢磨，慢慢磨就可以了。还有就是他的这个三连攻击，三连攻击的第3下的这个间隔时间是特别的长，所以一定要注意他的三连，不要贪刀，一定要确保自己的体力，然后慢慢的跟他打回合制就可以了。第二两下。 第3下是非常慢的，一定要注意慢一点打。然后趁他这段时间呢，砍2刀，然后赶紧走，因为他变身的这个就是转阶段的这一下，转阶段的这一下是特别疼的。
然后这个动作就是他离你很远的时候，把他这个武器戳到地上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，他是会附加一个很大的攻击力的一个前冲的一个突击波的。然后就是喝血一定要注意，就是不注意的话，就会像刚才我这样，刚才这个结果，啊，就是这样就死掉了。其实这个 boss 我刚刚打到二阶段啊，刚刚打到二阶段还没有来得及给大家细说，所以这边稍微有点分神，我们再打一次，如果不过我就重新去单独去录一下这个部分。再然后跟大家说一下它另外一个需要注意的地方，就是它在攻击你的时候，它在攻击你的时候呢，在二阶段它在攻击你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把它拉开一个很远很远很远的一个直线距离再喝血。因为它有一个非常长距离的一个攻击，如果你的这个距离拉得不够远的话，就会像刚才我那样，它会从特别远的一个地方一个大跳过来以后，直接给你一个重劈，然后这个攻击伤害是非常高的。这个怪我们是很容易躲开的啊，直接贴着它脸，然后从它贴的身边绕过去就可以了。我们这回再打一次，如果没过的话，我就单独去打一下。这个 boss 整体来说呢，还是一些有一定难度的一个 boss， 并不是特别容易打的 boss。这里把身体减上啊，就是这样。比如说你想喝血，你最好拉开多远？拉开这么远再喝，拉开这么远再喝血，这样的话可以确保呢相对来说安全一些。另外就是他的攻击，你一定要注意，他的攻击并不是就是一定会出三连或者二连，他是所有的指令都是读取你的这个攻击动作然后再确定的。比如他这个前冲。是有一个定可能会出二连，这个一定要注意。所以我们就是打他的时候就是耐心。你看像这个攻击，如果你没有去，如果你的体力还不够多的话，他是不会出第三下的，特别恶心。他是所有的攻动作指令都是以你的动作为准。啊，还有这个，他这个三连以后可以稍微的摊一下。打两刀，其他时候尽可能砍一刀就走。想喝血了，你比如现在，那你先拉开它足够远的距离，然后这个时候你再喝血瓶，你就可以看到，你只要一喝血瓶，马上就会向你冲过来。就是后面的这个游戏到了后半部分的这个怪，就是从小怪到 BOSS 几乎都是这样，还是老战术，尽可能不要跟他横着站在这个桥上。尽可能让跟他保持竖着站在这个桥上，不要横着站。砍一刀，你不要急，反正这个玩这个游戏的 BOSS 都基本上都没有什么时间限制。想喝血就这样，拉开远足够远的距离，然后喝。这样的话，它金片除了它多了这个攻击动作以外呢，还会有天上的龙朝你吐火，这个一定要大家要注意一下。就是左侧的这个龙会朝你吐火啊，就这个还有包括右侧，我忘了具体是右侧还是左侧，反正会有一个家伙朝你吐火。这样慢慢的跟他去玩回合制就可以了。就是这个，我说的就是这个动作，这个动作是很有可能会直接把你一下给打到这个桥下的，然后就变成了。然后这边又是一个操作失误啊，直接被他这个我滚的时候滚的方向不对，直接被他这个大波给撸死了。那么这样的话呢，这个 boss 我就单独给大家录吧，因为我也不确定下一回100%能过。那么这期节目就先到这里，时间呢比较短，也是希望大家能够见谅，因为确实这个距离我开荒这个 boss 啊，过去的时间也是比较久了，所以手感上可能没有那么熟练啊，非常抱歉。好，那么我们这期节目就先暂时就到这儿吧，时间有点短，我们单独给大家把那个 boss 战单独做出来。好，今天节目先暂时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三好大叔，也感谢各位观众的打赏和支持。